传奇的书画家，你像咱们说了齐白石，说了张大千，这些人我们发现了他成功的道路啊，当然个人奋斗是第一位的，另外还有一些偶然因素帮助他们走向成功。比方说有的人运气就是好，有的人天分就是高，有的人机缘巧合呢，总有贵人相助。那今天我跟大伙说这位呢，他成功除了个人奋斗靠什么呢？他靠朋友。咱们说在家靠父母，出门靠朋友。这人是谁呢？就是中国现代的美术大师，把东西方的绘画艺术揉为一体的不世出的人才，谁？徐悲鸿。一说徐悲鸿，很多人眼前呢就会出现那个奔马图，那骏马图，徐悲鸿画马是最出名的。可是你未必知道徐悲鸿的成功啊，很多时候是他的朋友帮他的忙。那不是说徐悲鸿呢就今天巴结这个明天巴结那个，他交朋友有他独特的一些个规律，就他和朋友之间怎么相处决定了这些朋友后来陆续成为了他人生进步的贵人。而且他在成为大师之后呢，也用这样的交朋友之道呢来帮助其他的人走向艺术的巅峰。所以今天呢，咱们给大伙介绍一下徐悲鸿交朋友是怎么交的，街头卖艺是如何成就了他的艺术人生，险些自杀又是谁扶持他走向成名之路。老梁故事会为您讲述徐悲鸿不愁前路无知己。咱们先说徐悲鸿呢，是1895年生人，1953年病发死了，活了58岁，活的时间不长，但是在艺术领域创造出来的这个高峰却是后人难以企及的。他是1895年呢出生在江苏宜兴，就咱们都知道紫砂陶那个地方，他从那儿出生。他打小呢出生在一个艺人的家里，说这艺人是什么呢？说跟他画画有关系，真有关系。他爸爸是走街串巷卖艺，卖什么呢？卖的就是画。但是他爸爸那阵画的画可不是现代素描，他是过去中国过去那种水墨画之类的，给人画个肖像什么的，包括是有人说我们家刚盖好个宅子挺漂亮，用画张画，跟着人到家里头画着几进几处宅子。他爸爸干这个，靠这个呢只能养家糊口，那日子口好不哪儿去。徐悲鸿打小呢就跟着他爸走街串巷啊，他爸爸画他也跟着画，所以他从小呢打的是一个画匠的底子。后来呢他爸爸呢死了，徐悲鸿就琢磨，我不能在家就这么熬着，我得出去见见大世面，我在家这么待着，我这辈子跟我爹一样也穷困潦倒，过得人不人鬼不鬼的。就这么着他想，说我去哪儿呢？咱都知江苏离上海近呢，我到上海花花世界闯一闯。说你认识谁呀？跟母亲商量商量，咱真有个同乡，也是他们一个本家，姓徐，叫徐子明。这个人呢在上海复旦大学教书，是个教授。就这么徐悲鸿呢说原来好像他回来还跟我爸爸见过面，还吃过饭，应该是熟悉。就这么着吧，给这个徐子明写了封信，意思说呢我爹没了，我想上上海闯闯，我这画画呢也还凑合，说能不能呢麻烦您呢在上海给我找个落脚之处，我呀一边呢打工，一边呢读读书，你给我介绍份工作，我自个儿能养活自个儿就行，半工半读吧。他怕呢人家徐子明不待见他呢，还把自己画好的一幅画呢给随着这个信就寄出去了。寄出去之后呢，这徐子明接到了一看这画，哎呀不错，再一想回老家的时候，对他们爷俩我都认识，还吃过饭呢，都本家。那他这他爸爸没了，他要来，小伙子有点才，而且穷苦人出身能苦，这么着吧，徐子明也是想帮老，就跟复旦大学当时的一个管人事的校长跟他商量，说我有个小老乡，你看这画，这画不错，你这样，咱这个复旦大学他有艺术系，来了之后呢，让他当个助教。助教人家也不用给多少钱，够他吃够他喝，给他解决个住的地方。他也想在上海在画上再继续深造，您给行个方便。这校长一看这画呢也行，徐教授提了，给个面子让他来吧。就这么着，徐子明回了封信，你来吧。徐悲鸿接到这信呢很高兴，
哎，就说这个徐子明是我恩人。一看他回信说对你这些画包括水彩很感兴趣。薛伯宏在家呢就很认真的画了一幅水彩画，准备啊作为礼品到上海送给这徐教授，感激他的知遇之恩。然后画完这画呢，正巧了呢，他同乡呢有个姓唐的，这人是个生意人，做什么这个蚕丝生意，经常要跑上海，在上海你也有家。就这么他说，我要从这老家我要回上海了，正好你不要去上海吗？走，咱俩一趟也就个方便，看你挺可怜的是吧，乡里乡亲。就这么这姓唐的商人带着徐悲鸿一起来到上海。到上海按照这地址呢找到复旦大学，直接找到这校长，说怎么不找徐子明呢？这时候徐子明调走了，他原来在复旦大学任教吧，就在这个期间调到北京大学去了。就这么他直接找着校长，这校长一看徐悲鸿有点愣，这小伙怎么这么年轻呢？因为那会儿徐悲鸿刚20，你想当时上大学的学生也就这岁数，说你这岁数当不了助教啊，你搁什么让学生服气？再一看长得不怎么地，土了吧唧的，穿身破烂衣服，这哪为人师表啊？就这么一来二去，徐悲鸿就知道没戏了。这校长反悔了，要是徐子明教授在，可能这事儿呢还能凑合，他不在了，这校长一看你也不适合当助教，都拉倒别来了。结果这徐悲鸿就给撂着了。可是偌大一个上海滩，他一个外乡的小伙子，除了画画什么本事都没有，画画那时候也一般水平，也没到大师水平，怎么活呀？晃荡那些天没吃没喝，忍饥挨饿，说我回家，回家怎么见江东父老，怎么见我妈，跑出来一回丢这个人，一想我别活了，我死了得了，到黄浦江边我干脆跳江自杀吧。你知道人自杀呀不一定是懦弱，自杀是需要勇气的，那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到了江边小凉风一吹，徐悲鸿有点清醒，这我死干嘛呀，我才多大呀，我不能死，不能死，我得活下去。想了想就是得，我呀再琢磨机会找份工作，在上海我得站住脚。正在这时候穷困潦倒的时候呢，哎，他那老乡姓唐的商人，就做蚕丝生意商人找他，哎，我得跟你说个事儿，你给那个徐教授不画那幅水彩画吗？你不搁我这儿了吗？啊，是啊，怎么没送去？那徐教授在北京啊，我等他，别等了，我有个买卖的伙伴，这两天到家里来了，一看你那水彩画，喜欢的不得了，人家要出高价买你这画，卖不卖？徐公说不卖。你疯了，你现在你都穷成这个德行了，你那能挣钱你不挣，我不能卖，因为我答应给徐教授了，什么时候他也得回上海呢，我答应人家我能不办吗？我不卖。这姓唐的商人都乐了，说我们做生意人的理解不了你这样死心眼，这么的吧，我说不动你，我那个朋友啊要买你的画人，这人姓黄，叫黄振之，是个商人，挺有钱，他来跟你谈来，你愿意卖卖，不愿意卖我也不管了。就这么介绍这俩人认识。这黄振之跟他一聊，我喜欢你这画，你卖我吧。啊，我出多少大洋子？徐悲鸿不卖。这黄振之也乐，说我头回见你这么犟。哪里的画家？这个都困难到这种程度了，还惦记着你那老乡那朋友，你画着给他。就如此。我看你人挺实诚，这么着吧，我交你这朋友，咱俩交个朋友。高先生不来。这交朋友呢得有个朋友之道，白水也没什么喝的。其实这黄振之就说，你看我这挺有钱，我跟你从小交朋友，你得求求我干点这干点那个。徐悲鸿没有，说我谢谢你，你要就琢磨这话，咱俩这朋友也甭交了。真是好友的家伙，我真心交你这朋友。从那以后黄振之出钱供着他，说你要想到哪个学校读书去，我给你钱你上学，然后呢你各个地方画画，你自个儿也挣钱。当时徐悲鸿很感激这黄振之，就给黄振之画了一幅叫黄振之像，这是徐悲鸿早期的著名作品。这么一来呢，他在上海就安顿下来了，也算上了大学了，学生了，那边呢继续画画深造。可没想到呢，这个黄振之啊人是好人，但有个毛病，好赌。结果是越赌陷越深，越赌陷越深，输得倾家荡产，这人跑了，不知哪儿去了。结果这跟徐悲鸿一年多的朋友，这人就没了。徐悲鸿在上海又陷入了财政困境。
就怎么办？万般无奈之下，徐悲鸿说，我就会画画，我卖画吧。卖画呢，这有认识有不认识的，挣不几个钱，很穷困。这时候他说，我不行，把画送到哪个画馆去，他这画馆一挂出展览，我不就出了名就好办了。当时上海有一个馆叫上海审美书馆，谁创办的呢？哥俩，哥哥叫高建甫，就父亲的父，这个做名书念甫不念父啊，高建甫。弟弟叫高奇峰，这哥俩了不得，这哥俩就是后来岭南画派的开创者。岭南画派出了很多大画家，岭南画派的创始人，哎，高建甫、高奇峰哥俩，这会儿呢，在上海呢开了个审美书馆，就经常买一些画在这展览，也经营一些字画生意。所以徐悲鸿呢画了一幅奔马图，这是徐悲鸿有生以来第一次画马，把这幅奔马图投稿投到上海审美书馆。结果这个高建甫、高奇峰打开这画一看，愣了，这画画得太好了，中国历史上从来没有人从这个角度画过马，这马真漂亮，说这人也一定大才。一看落款徐悲鸿，说打分告诉他，这画我们肯定要，马上就给你钱，但啥呢，有个条件，你呀，不还能画仕女图吗？我们这展览正好缺这人物的，你给我画四幅仕女图，哎，就中国古代的女人呢，什么四大美人之类，给我画四幅仕女图，你赶紧拿去。这时候徐悲鸿啊已经身无分文了，怎么呢？这时候上海是大冬天下雪的时候，他把棉袄脱下来送当铺当当五个铜板，五个铜板能买啥？一个铜板能买一个大饭团，也就是半斤的饭团吧，挺大一个，买回来他一天就吃这一个饭团，就这半斤，买五个够活五天，吃五天，蹲家里什么五天以内画好了四幅仕女图，到第六天头上，这可是饭团都吃没了，都饿得要打晃了，抱着这个几幅画到这个审美书馆找姓高的哥俩。赶那天雪下太大，这哥俩没来上班，回去吧，饿着一天。到第七天头上再去找去，第七天就礼拜天休息，两天水米没打烊，没吃饭，这整个人都饿得都快脱了相了。到了礼拜一第八天，终于找着哥俩。这哥俩一看他这样一问，哎呦，哥俩眼泪都下来，你怎么这么死心眼呢？你有什么困难向我们哥俩吱声啊？那管你顿饭算什么呀？再说你把画都给我们寄了，我们都决定要了。徐悲鸿说，不，你我答应你们画好这四幅就画了。当即这哥俩拿出50块大洋做稿酬，拿这钱你赶紧换身新衣服，把棉袄赎回来，吃顿饱饭，热乎热乎吧，看你这样都活不下去了。都就这么着，徐悲鸿得到了高建甫、高奇峰兄弟的青睐，这自此之后在上海算扎下根了。老梁故事会是由小鸟电动车独家冠名播出，又有这哥俩推荐，他的画卖出去了，他在上海算活下来了，然后在大学呢还能继续深造。那么这个时候呢，他迎来了人生一次转机，收获了自己人生的爱情，在春风得意的什么事儿？他老家他交了一个教书先生，这跟他是好朋友，这先生也到上海来混了，后来住在哪儿？住在自个儿亲戚家，这亲戚姓蒋，上海个大户人家。这个徐悲鸿看他去，就这么一来二去的跟老蒋就走动得很熟。结果老蒋这家人呢也很新潮，一看徐悲鸿呢，这孩子不错，意气风发，大学生，尤其画画画这么好，家人都很欣赏。时不时的这家里的人就说，哎呀，徐悲鸿这人好，有出息，能力还强。这话都落在一个人耳朵里，老蒋家的大小姐叫蒋碧薇，这后来徐悲鸿的第一任夫人。这蒋家大小姐呢长得也好，也有才华，但是呢终身大事啊，十来岁的时候就定出去了，就跟娃娃亲差不多。定给谁呢？苏州老扎家，就是检查的查，这个哎扎，就是这位呢扎家大公子叫扎子涵，跟他定亲。他是个纨绔子弟，花花公子。徐悲鸿意气风发，大学生，画画也这么好，他是一来二去啊，心思就搁徐悲鸿身上，俩人就暗送秋波，就好上了。好可是好上，人家这个老蒋就跟老扎家已经定了亲了，你要随便悔婚，这是很丢人的事儿，言而无信。所以老蒋蒋碧薇他爸爸说，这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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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徐悲鸿想来想去没办法，我找我师傅去吧。他师傅谁呢？他这是拜个老师，这老师可了不起，后人称为南海康圣人，
谁？康有为。咱都知道戊戌变法吧？这会儿呢，康有为呢，已经呢，在海外啊，就是戊戌变法之后，他们在海外流亡了15年嘛，已经回到国内。那康有为名气多大？人称康圣人，在这个艺术界鼎鼎大名。因为康有为呢，书法写得好，康有为对画也很有研究。后来他写了一本叫《康有为论画册》，康有为对这很有研究。他是怎么徐悲鸿认他当老师的呢？徐悲鸿呢，给上海一家大学画像，画那个造字那个仓颉画，他给画了。通过这个过程呢，通过那学校校长认识了康有为，俩人一聊，他极为敬佩康有为。他发现康有为不光是说是整体的文化水平高，对画很有研究。康有为说，画这个东西给人看，你不能弄得太写意。中国传统的绘画太写意了，咱应该偏现实一点。而徐悲鸿画作我们都知道，他走街串巷跟他爸爸一块儿，给人说来我给你画张像，像不像？给你宅子，人家就要求写实。所以徐悲鸿绘画的底子先天就有写实的东西，跟西洋绘画的现实派是很吻合的。所以对康有为提这些一拍即合，包括后来徐悲鸿改革这个中国的传统国画，好多理论基础都来自康有为的审美理论。所以他当时拜康有为为师，康有为也没拿他说是徒弟，说白了真论画画也画不过他呢，只不过觉得这是个小朋友，半师半友，也很敬重徐悲鸿，因为这个人有骨气。所以一有这个问题呢，徐悲鸿来找他来了，说师父我跟你说个事儿，我碰到个难题，就把跟蒋碧薇这个事儿这么说。康有为说，这事儿我要给你做主，怎么弄呢？你这么，你呀，把原来租的房退了，你回老家了，对外就说呀你回老家了，有事儿，可能再不回上海了。说白了就散布论调，表示说这人没了，不在这儿了。然后康有为呢也经常去老蒋，一来二去蒋碧薇赶上有一天偷偷摸摸跑康有为家去私会徐悲鸿，然后康有为给铺道，让他俩到法国留学去。这下远走高飞了，你想老蒋的势力再大能跑巴黎抓人家吗？他不能。所以他俩这么着私奔跑了。那么徐悲鸿呢，我们说前面一步一步的通过这些路径，在海外又学了绘画，再回来名声大噪，成了一代大师了。那么他成为大师之后呢，他也不忘了自己当年呢是怎么走出来的，他这些朋友成了他贵人，他也成为了别人的贵人。你像他对齐白石，齐白石岁数比徐悲鸿大很多，但是齐白石出身跟徐悲鸿比不了，徐悲鸿是扎扎实实科班出身，学画画又画一点点。齐白石是干啥的？你别看名气大，很多人说齐白石野老村夫，农村人，他确实湖南乡下人。齐白石小时候学什么出身？咱们以前节目里说过，学木匠出身。学木匠出身呢，他怎么后来走上画画道呢？跟他师父俩走路呢，对面也来几个木匠。你看你怎么知道木匠身上拎着奔凿斧锯过来了？哎，他师父带着他恭恭敬敬给人行礼，躲到一边去了。齐白石说：“师父这不对呀、啊，他们也木匠，咱也木匠，凭啥给他上道？”哎，咱是打个桌椅板凳，人家是雕花木匠，有手艺活的。齐白石一看还得雕花啊，就他的出身很低，没什么太多的文化。所以齐白石在北京后来虽然出了名了呢，正常的画界不认他，说那是个野老村夫，他画那玩意就农村的挂喜字那玩意儿。其实那时候齐白石艺术造诣已经非常高了，徐悲鸿呢就看出这些东西，力捧齐白石。他在那个1928年的时候，徐悲鸿当时任这个刚才我说了北平大学艺术学院的院长，就请齐白石来当教授，很多人就不同意，他力排众把他请来。到后来日本鬼子打跑了之后呢，徐悲鸿成了北平艺术专科与这个学校校长，继续请齐白石来当名誉教授。名誉教授什么概念？很多人说也不干实事，一个月来一两天就白拿工资。徐悲鸿说你们不知道，以齐白石的艺术造诣，白拿工资都应该。他每月到月的工资他不让财务送，他自己亲自给齐白石送了。齐白石对这事感动得不得了，说你这么大名气，这么高身份人，能对我这样出身的一个乡野画家能这么认同，就齐白石对他是感恩戴德。到后来呢，徐悲鸿我们说1953年突发脑溢血死了，当时他夫人廖静文说这个事儿啊，咱别告诉齐白石。齐白石那会儿都90多岁了，比徐悲鸿大3-40岁，他都90多岁了。
说你告诉他一上火再过去，不是这么大事，别告诉他。然后呢，送公司这天，廖静文自己亲自给齐白石送，说徐悲鸿怎么没来啊？这个出国了，前两天再送，他怎么没来？有病了，瞒了齐白老一年。过了一年，齐白老师觉得不对，一年我没看上他，你说怎么回事？那现在跟你说吧，一年前悲鸿就突发病死了，当时齐白石老泪纵横，怎么不跟我说？颤颤巍巍拄着拐棍，别人搀扶着他到徐悲鸿的住所，到他那灵前上炷香，还颤颤巍巍要在灵前磕头，人一个使不得。你比他大这些岁数，虽然是白发人送黑发人，这不应该。不该小二说你不知道，他对我的知遇之恩，我给他磕多少头都值。所以齐白石非常感激徐悲鸿。所以我们看徐悲鸿呢，前面得了那么些贵人相助，后来自己呢一心提携后辈，包括提携自己的前辈，齐白石能够在中国画坛脱颖而出，跟徐悲鸿的大力推崇是分不开。当然我们今天讲徐悲鸿呢，同样也是那个道理，我们每个人很难成为徐悲鸿，基本不可能，咱没有那么大能耐。但是我们能从徐悲鸿身上学什么呢？你看他交朋友这些办法，他和黄振之交朋友，和后来这个高剑甫高奇峰哥俩交朋友，你都能发现。我们有时候说哎呀，得跟他好好处交朋友，咱们往往带点小心眼，这人有用，我跟他交上朋友了，大哥帮我办个事儿，兄弟这事儿就委托你了，咱带着一些功利心。你求人家，你一定是抬着脸伸着手，人家是在上面，不见得瞧得起你。肩膀其实弟兄，他要瞧不起你，有可能这事儿都不给你办，没意思。徐悲鸿是我再落魄我有傲骨，朋友是朋友，我可不是依傍着你，朋友之间是平等的对待，他要真帮你也是他心甘情愿的，也不是你求来的，上赶的不是买卖。所以徐悲鸿交朋友，当然这些不是说他心里想到的规律，而他这人有傲骨，他自然就这么处理，结果获得了朋友的广泛尊重，认可你是个人才，有傲骨的人才，你不是一个庸俗的下里巴人，所以他这些朋友才愿意真心帮他，成为他事业上的贵人。我们平常交朋友也是如此，很多人交朋友带着功利心，为了办事啊，求人行方便，结果你抬着脸够着人家，人家往往瞧不起你，真巴结到人身跟前，人心里也不会多待见你，你想干的事也不一定能干成，咱们还不如干干净净的，就是朋友之意，从这个角度交朋友，这样平等之余呢，你这朋友跟你真有了真正的朋友之间的感情了，他帮你帮得顺其自然，就不那么庸俗，不那么势利。所以徐悲鸿的朋友之道值得我们每个人好好研究。不摊底牌，敌我双方睡衣也谈，不择手段，公堂内外花招耍尽，玩弄法律，职业操守都去了哪儿？影视剧里的律师们究竟是还原现实还是娱乐大众？老梁故事会，律师不好当。好，感谢您收看这期老梁故事会，老梁故事会是由小鸟电动车独家冠名播出，我们下期节目再见。